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7月20日，这是今天第4场这个播报点评节目，也是上午最后一场。如果身体条件不是太好的话，比较忙，下午可能就需要休息了。这个刚才看到了一个小视频，看2、3个看到一个老邓的小视频，看到一个小说家的，还有陈破空的。这些弟兄们、同僚们同事们，不是同僚发小视频，深受这个鼓舞，深受启发。你看老邓那里讲这个故事，我这里没有故事我只是借题发挥聊一聊。他讲到胡锦涛跟家跑，就老人党这些人先想了个办法，怎么能够制衡习近平，压他一头。习近平手里有实权正在猖狂反扑。那么老人党要扶持这个胡春华和这个汪洋受阻，他准备想个什么办法呢？就是能够进一步的笼络这个张友侠军头张代公。这张代公，这是我给他起的名字，现在在军队当中传遍了。我告诉你上一次我做这个视频，题目叫张将军张代公反了吧，据说在国内现在传的比较广那么今天我告诉你这个历史上有很多大事它的发生都是有必然性的，都是符合历史的规律。张友侠这个人，据我观察，真干出大事了。什么大事呢？就山东全会结束，在开会的时候大家先是给习近平提意见，提意见的时候言辞比较激烈，争吵。习近平这一激动，因为他习近平的脑袋里总想别人都很崇拜他，没想到竟然有一大批的老人党政治老人围攻他、批评他，列举他13年犯下的滔天罪行。这个人真是罄竹难书，是吧？那么这一股火上来就昏倒送医了，这是真事然后呢，这个因为王小红他一直控制这老人党控制是很严的结果就把老人党都解放了，一大批人都涌向了这个中南海，是吧？当开会的地点，到在哪开咱不知道，反正就是夺回了军权了，就决定其实那个时候就成立了这个咨询议事小组，就是顾问团才公布了，以前是不公布的。为什么要公布？想进一步再推进工作，保党救经济，没有办法。那么你就想在习近平统治下，大家不要忘了铁链女，在铁链女这个地方出这样的事情，一个妇女这个太可怜了，你看养那么多的孩子，成了当地官员尤其是公安局这些人泄欲的工具了，你孩子不知道谁，否则习近平不可能不处理，李强不可能不处理，他为什么不处理呢？不敢得罪公安，就是这个徐州的公安，这是有趣历史这都很多事儿，我刚才琢磨，忽然的悟出一个事儿来。现在这么多的天灾人祸是什么？是上天警示你，中国正在大变。为什么这样讲那丰县是什么地方？有一个英雄人物大风起兮云飞扬，谁刘邦沛县，是不是所以今天中国发生很大的事儿你们看看海南吧今天人民日报发表了文章，你们看看海南出了什么大事风来了，你看没有？海南这个维百这个台风要来了，还搞个调度会，讲的冠冕堂皇克服这个马屁轻敌思想，坚决落实防御责任，全力保障人民群众生命财产的安全。这是7月20号8点01分，海南日报报道的，说是7月20号下午到夜间，这个维百将登陆越琼沿海。7月19号，海南省政府就召开了会议，调度会，书记是刘晓明，是冯飞省长刘晓明，两个人就开始做出批示了，这么批那么批，和习近平一样，不敢到现场。当然风还没有来，快来了。现场是指什么？你看有可能发生风灾的就是船舶、海上作业平台，还有这些海峡运输的一些船只，
瓜菜、果农等等啊。你看他不敢去，他不去，他批示。为什么？习近平是他们的榜样。你看这很有意思啊，怕死，习近平不就怕死吗？你看是习近平干了13年，你告诉我，你把你的手指拿出来点一点，什么时候中国这10几年发生了这个灾情，你能看到习近平的身影？你都看不到吧？他总是花里胡哨在这边做表面文章，不关心老百姓的死活，包括铁链女，包括刘邦的故乡出现这么大的事儿，他竟然无视。你看他2口子，今天是孤岭园，明天是非洲什么地方写信见面，但他就是对老百姓这种关系他们生死存亡的大事置若罔闻。什么原因？这个刘晓明为什么不到前线去啊？这个冯飞为什么去啊？他肯定心想，习近平都不去，我们凭什么去？对不对？上行下效，上梁不正下梁歪。你看，要怎么引老人党现在占上风了？都7老8十占上风，那是因为胡锦涛、温家宝在汶川地震当中的表现，中国的老百姓记忆犹新的。你得承认，虽然都是共产党一党执政，都霸道，都镇压人权。都是侵犯老百姓的利益，都是腐败，但是你不要忘记，人家温家宝在汶川地震当中是在最危险的时刻站在最应该去的地方，和老百姓是在一起的，和军队站在一起抢救老百姓，这不是事实吗？所以有些人说，这是一场权斗啊，我认为有权斗的因素，也有什么，也有历史的原因，那就是顺应了民意。为什么军头们造反了？你以为仅仅军头就是为了保护他们的家属，他们点钱呢？当然有个人利益，最主要是军头现在都已经变了，大部分都是大本毕业，大学本科生毕业才能进军校的，对吧？毕业以后到军队里，否则你怎么领导火箭军呢？大本毕业的都会翻墙都会看到包括我老姜的在内这些视频。所以军队的思想发生变化，你知道吗？所以他们现在给习近平啊，基本上困住，整个大罩子里边了。人张代公说了算，对吧？只不过习近平在猖狂的反攻，手里还有一些权力，是吧？所以呢，这个老人党们很聪明啊，就是要最近这不老邓今天讲了吗？要给他授予大元帅的头衔，哎，我看挺合适，应该，因为什么呢？这不亚于战争当中的贡献的不利益，不亚于立下汗马功劳，对吧？最起码把这个野兽，这一个肆意妄为的祸害10多年这个人，中共建政以来，他比毛泽东搞的文字狱比还多呀！你去想想，任志强那不是文字狱吗？张盼成那小孩留守儿童的案子多着呢，徐志勇、丁家喜这个，对不对？于文生啊，于文生是夫妻俩一起判。你就看他搞到什么地步了，这高志成也找不着了，是不是啊？你看他干这些事儿，军头们肯定对他很有意见的。所以这个张幼霞的贡献了不得，现在就看张幼霞了，是吧？这给个大元帅，我看挺好，尤其是现在天人感应。你看在李克强的老巢，洪水滔天的，李克强哭得嗷嗷的，是吧？眼泪啪啪掉。是不是啊？那辽宁葫芦岛为什么发生洪水？那不就李克强事出来以后的天人感应吗？现在广东也是一样啊，海南是一样啊，大风起兮云飞扬。那么我们就需要讲一个历史故事啊！我要告诉你，现实告诉你应该怎么做。就是张代公也好，张代公也要，有时间的话啊，听一听咱们这文人的建议。啊，大家都知道有一首诗写得很好啊，大风起兮云飞扬，威加海内兮归故乡啊，安得猛士守四方。这谁的？刘邦的，开国的，是吧？汉朝是吧？刘邦大风歌很有名啊。张幼霞呀，我看你呀，现在仔细的读读这诗，干点大事吧，反了吧，张代公。是吧？干点大事儿，你看啊，他这个诗讲啊，说大风刮起来了，云随着风翻滚奔腾，威武平天下，衣锦归故乡。怎样才能得到勇士啊，为国镇守四方？
张幼霞，你不要仅仅是保党啊，你想想人民，想想铁链女，是吧？想想我们这些移居海外的异议人士，想一想那些坐牢的、那些有志于中国民主化的这些冲撞党禁的志士，你像秦永敏是吧？多着呢，我跟你讲吧，一时都想不起来哈。还有魏京生啊、王金涛啊、王丹呐、还有这个徐文丽呀、是不是啊？多着呢。你看一看，还有中国民主党啊，还有这个法轮功的受到迫害的这个朋友们，是不是啊？等等等等，遭受共产党统治，你把这个事干大一点，是不是啊？这个所以有必要啊，我在这里啊，当然张友霞肯定也知道刘邦了啊，有必要给这个历史故事给大家讲一讲，这个事是怎么发生的？我跟你讲啊，这个事发生在公元前196年，淮南王英布起兵反汉朝，对吧？刘邦亲征啊，那时候你想当官，像习近平这样不行啊。为什么瞧不起习近平啊？他不敢身先士卒。为什么挺佩服胡春华？人干事可是亲力亲为呀。你看3年封控，中共中南海的官员只有一个人是亲自到现场参加会议啊。当时习近平众议的店小二丁薛祥、王小红、刘鹤、栗战书、王晨，你点一点吧，没有一个人开会都不敢去，都是视频连线。只有胡春华，小胡春华呀，李克强那时候是总理啊，你们看看吧，咱们以事实讲话。我当时观察一看，这个人确实了不起啊！你想他不可能钻机吧？坐火车、汽车倒来倒去，他不怕感染的。他走的时候不需要和太太道别啊，正地下盯着他呢，整个呢，他是真能干点事儿。所以人刘邦为什么能打胜仗呢？人是亲自带兵啊，披挂上阵。你看这个历史书上有记载啊，他说很快击败了英布，还给英布杀死了。杀死以后呢，在这个凯旋归来的途中，刘邦顺路回了一次自己的家乡沛县。沛县在哪里啊？你看看，江苏省徐州市啊，就是丰县，也就是铁链女这个地方。在习近平统治下，你出现铁链女，你幸亏没碰到刘邦，你刘邦肯定就干你。我跟你讲吧，谁能容忍这个事儿？你国家党什么军队都领导在你手里，最高领导人，你竟然无视自己的国民，带着铁镣养这么多的孩子，你想想，这是我老姜在这造谣吗？咱们拍良心想一想，应不应该张幼霞、张代工应不应该代工？应不应该给老习抓起来？我个人认为，说不是咱鼓动这个事儿，你不给他困住的话，中国的老百姓还要继续忍受着什么？忍受着铁链女一样的生活。其实中国人现在都带着铁链啊，看不见的铁链什么呢？你有言论自由吗？你有表达权没有啊？你有选举权？你有监督权吗？我问你，你有自由迁徙的权利吗？你统统没有，你只有吃饱饭的权利。改革开放的这个年代啊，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让老百姓啊大多数吃上饭了，但是同样也没给你选票啊。那每个人是不是带个铁链？是不是啊？你看铁链女可怜的，你想想，你中国的老百姓现在哪个人没带着一个精神的铁链？是不是啊？所以这个现在为什么海南？广东起了大风，这是一个时代的呼应，不是我在这瞎忽悠，我跟你讲，不是我在牵强附会啊，都是天人感应。中华民族要大变呐啊！所以这个刘邦当时啊，他打了胜仗一高兴啊，回到自己家乡了，就把自己的长辈儿，就像胡春华一样，是吧？把他过去赞助他上大学的那老师找来了，同学找来了，晚辈找来了，然后呢？就喝起了茅台酒，啊，刘邦那时候没有茅台，是茅台的前身是吧？这不知道什么酒就喝起来了，一天喝了10天呢，喝的是一塌糊涂，非常豪放啊。借着酒劲儿，刘邦就是开始舞剑。那个时候啊，这个舞剑可是绝对是讲究，是吧？这叫击筑，是吧？一面唱着他创作的大风歌，是吧？就大风起兮云飞扬，
我这意思要鼓动这个张太公啊，你干点大事啊！你想想蔡锷，这首诗抒发了这个诗人与刘邦啊远大的政治抱负，表达他对国事忧虑的复杂心情。想想铁链女不忧虑吗？想想这可怜的中国人是不是啊？你就想想每天我不是个埋汰你，你说你什么自由也没有，那你过这个生活是个什么生活？是不是就像困在这个猪圈里的一种生活？是不是啊？现在必须把习近平的权力关到牢笼子里，你才能解救中国人民，对不对？大家看看眼下这个形势是不是啊？所以这首诗了不得啊！这首诗是直抒胸臆，胸豪自放，踌躇满志。同时流露出对前途未卜的焦虑啊！现在确实中国的前途就是这样，张太公你是军方，你可以困住他，但是你管不了党务，也管不了政务，你还得靠文职官员，还得靠什么了？汪洋、胡春华，就这个意思，是吧？老胡、小胡、温家宝走不动了，是吧？你今天我看苏小河那边又披露消息，说是温家宝病危了，这其实都是对立派散布出来的，对不对？那么这首诗啊，浑然一体，语言质朴，大气磅礴啊。那么刘邦是谁啊？公元前256年12月28号到159年6月1号，他是汉朝丰县人，这铁链女的故乡啊。习近平对不起他的这个前辈，确实对不起，多么汗颜。你说在你统治下竟然出现铁链女啊！你看以刘邦当年那个气概，是不是啊？所以我告诉大家呀，也就是现在这个天人感应，不是我在这瞎忽悠啊。为什么到了海南了？说为什么冯飞、刘晓明不敢到前线？因为什么呢？他们和习近平一样，都属于店小二。为什么老人党派人把这个大秘抓起来，密强是吧？把海南省秘书长抓起来，然后呢，中组部组团挂职，就等于接管了，这都这个原因，是不是啊？你再看看广东，不光是海南呢，你看，是不是啊？台风尾摆在广东江门登陆，最大风力12级呀。王坤明敢到前线吗？也不敢，他和习近平一样，他是店小二。他的长处就是中宣部部长瞎忽悠，叫讲好中国故事。你讲故事能战胜台风吗？你告诉我，老百姓的这个生活当中吃喝拉撒睡，是不是啊？需要你什么当官去帮助他们去解决呀，而不是在这文山这个会海。形式主义啊，吹牛撒谎，整天编故事，是不是啊？你看刘晓明不就是冯飞不就在批示吗？习近平也动不动批示，只要地震来了批示，是不是啊？今天的小李强，我看你不应该到临淄去这个抵消这个胡春华，你应该是到什么？到这个台风可能来临的最危险的地方去，学温家宝，这才行啊，对不对？所以今天这个广州日报报道的啊，说是今年的第6号台风尾摆啊，将在7月20号，已经在7月20号11点50分前后，在江门台山海晏镇沿海已经登陆了，风力多少呢？12级大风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呀，这个张太公啊，我劝你呀，想想刘邦吧，想想大风歌啊。最后我给大家读一读啊：大风起兮云飞扬，威加海内兮归故乡啊，安得猛士兮守四方。张太公啊，反了吧！好，谢谢，再见。